你有好好沟通，你有好好积极的规划，可是你却不知道大我新社这个案子，这是24个重大市政交接的项目之一。议员，你还说你跟我盘点了那么多，跟我们议员说你盘点了台北市那么多处的基地、潜在基地，所以我现在问你，可能是在你7000户里面潜在基地，你连那边的使用状况、基本状况你都不知道，都回答不出来。有说没有做，有沟通没结果，是现在的蒋师傅让我觉得这一年以来很大的感触。希望你在整个通盘检讨居住正义，除了盖社宅找地之外，请你重视已经进入超高龄化社会的台北市，居住正义不要遗忘孤老，这是未来我们台北市非常重要的一环。市长，今天一开始要跟你讨论居住正义的问题，我想居住正义是绝对不能让的，但是你的社会住宅的进度只有7%，但是对于社会住宅不积极、不主动、打假球这件事情，是从上个会期开始我就一直在跟市长讨论的。市长，你曾经说过你在担任委员的时候曾经说，年轻人不是不想生小孩，是根本生不起，所以我们应该打造一个友善的环境，让年轻人可以生得起。你也曾经向市民朋友承诺新增7000户的社会住宅，我希望市长不要只是打假球，如果连社会住宅都搞不定了，我们还要搞一个青年局来搞什么青年住宅，这根本是不可能的事情。但是市长，这2个会期就要过去了，下个月你就要就任满周年，你承诺的7000户社会住宅要怎么取得，怎么规划？市长，你真的不能再含糊带过。市长，你现在盘点的户数跟这个基地总共有3处，540户的规划，看得出来这是市长第一年的成绩单。但是在专案报告的时候，我也已经提醒过市长，距离你的目标还差6460户，执行率不到10%，精算一点，不到7%。市长，你这7000户接下来还要用什么样子的管道取得什么样子的基地，或是什么样的户数？我们对于解决居住的问题，绝对是非常积极。市长，当时在12月25号的时候，柯前市长在交接这个24项的重大市政项目，包含另外一套8年总结、8年经验的社会住宅丛书。市长，社宅的未来其实就在你当时的手中。你有记得这24条的项目里面有什么是跟社会住宅有关系的吗？来，议员请说。好，市长，显见你忘记了府级重大交接案件里面有一条叫做大我新社退社转成社会住宅，在24条的重大交接项目之一。市长知道这个案子吧？我知道。那请问你知道这个案子在哪里吗？大我新社其实我们跟国防部有沟通过，都发局在交接之后有跟你报告过这个案子吗？有，他们有跟我说过。那为什么我们积极的跟国防部在沟通？市长，你知道这里面有多少个居住单元吗？你说你有好好沟通，你有好好积极的规划，可是你却不知道大我新社这个案子，这是24个重大市政交接的项目之一。议员，其实我们上任非常努力，包括大我新社，我也有掌握。但是你上任11个月之后，这个案子你完全不了解，24个重大项目交接之一，你却完全不知道里面有多少个居住住宅。只要你好好的愿意去沟通，好好的愿意去转做成社会住宅，马上你的7000户里面7%马上再往上走，1227个居住单元就会在你的社会住宅清单里面。这么好的潜力基地，但是市府却没有主动积极的去沟通，这是你都发局给我的时程表哦。从12月25号之后一片空白，到今年的6月28号，是民团自己去找立法委员吴育勤开协调会，才讨论大我新社的这个案子。哎，你说你上任才几个月，你在干什么？当时我们就曾经拟好一份跟国防部的合作方案，要跟国防部来做沟通。我们当时的规划是应该分期取得大我新社的闲置空间，在今年6月份的协调会，大校楼已经确定完全没有任何退员在安置了，所以大校楼光是我们只要争取成功整修，我们马上就有社会住宅可以使用，100多个居住单元。这里面大我新社的9栋建筑物，如果拿在台北市的手上，我们就有超过1000户的社会住宅。市长，现在卡关的不是国防部，是我们的决心。我相信蒋万安对于社会住宅的目标很明确，我也不希望再含糊带过，所以我们的具体诉求也很明确。我希望市长7000户的社会住宅，你可以具体的写出你的计划，每一年要取得多少户，潜力基地在哪里，取得的管道是什么，这张表可不可以放上网公开让市民朋友检视？可以，我们先前我们也公布了第一阶段目前比较确认的潜力基地。
第二点，我希望大我新社转做社会住宅这个案子，刚刚市长已经指定府级的 PM， 那希望这个案子可以继续明确的纳入社会住宅的潜力基地，积极的去跟中央沟通。第三点，我还是希望我们应该明确的规定 TOD 要取得社会住宅的具体方法，让都市开发的利得可以真正回馈到社会住宅跟可负担住宅。市长，这几点你做得到吧？可以。来，市长啊，你刚刚一开始就说要尽力的盘点潜力的基地，我们社宅的这个潜力基地。那么一年过了，刚刚看起来包含我们经营议员的质询，目前好像是盘了两处嘛，是不是？我目前有三处，三处是不是？好，那都发局说现阶段以难再取得大面积的土地直接新建社宅，那我这边也要接续我们经营议员的疑问，我就再提供你一个大块面积的潜力基地，那就是延吉平宅。请问一下市长，你知道延吉平宅目前的使用状况跟产权状况吗？议员请说，细节可能都发局比较了解。你不是都盘点了那么多，你说你都掌握了状况啊？不，我们已经盘点了，我们认为有机会。那议员如果有建议，我们这边就会去了解，如果可以我们会纳进来。大我那块地是因为我们柯市府交接了，对不对？在那十一项里面，结果延吉不交接你就不知道吗？那这个地点这个处到底有没有在你们的规划之内？我知道你7000户嘛，对不对？但是我们刚刚就问你几处，你说三处嘛，就很显然没有在这三处之内嘛，对不对？他在我们盘点的所有整体7000多户里面，我们有把它纳进来，是有，是不是？是。好，那目前的产权跟使用状况知不知道？有一些是已经腾空的，有些还在使用。哪些在使用？多少在使用？多少腾空？他目前使用状况应该是搬到广子，所以那边应该是空下来的。他那边有好几栋，其中有一栋的确是有在继续的使用当中，我们某一个里的这个里办公室也在那里，可是其他几栋几乎就是荒废在那里。局长，你连这么简单的东西你都掌握不到吗？你还说你跟我盘点了那么多，跟我们议员说你盘点了台北市那么多处的基地，潜在基地。就我现在问你，可能是在你7000户里面潜在基地，你连那边的使用状况、基本状况你都不知道，都回答不出来。延吉平宅的产权是100%市府持有，如果要都更，你应该也要赶快的直接评估围绕快速的执行。如果不都更，那请你尽速修缮作为社宅使用，其实那边也可以至少来个80户，我觉得没有问题。亦或是也可以做一些社服用地嘛。如果你们觉得说所谓的临托中心不适合，我相信还有很多东西或很多的机构是可以适合的。不要让这么宝贵的市府资产在大安区闲置不用，这样可以吗？刚刚我们每一个议员还帮你盘点找到基地，但我还认为你必须要态度改进。不管是经营议员还是自豪议员，都是帮你找地，跟柯文哲市府有做多少没有关系。现在是你当家，你跟我都满一年，需要接受市民朋友的检验。你今年开始是要为自己的政策跟政见负责。236所学校，未来15年内会有70%要改建，这些老旧建筑物、老旧校务，是你过去在5月15日的专案报告有提到，要拿来做评估、优先更新、改建，甚至纳入公共设施的建议。那请问，现在有任何一间学校有把社会住宅纳入吗？城镇几户？大概100户。有跟社会做沟通吗？有跟我们的居民做了沟通吗？因为这是我的选区，我很清楚。市长，只有一户，但你其他总共有44件，扣掉的完工4件，这40件里面只有这么一户，而这一户还是你刚刚念之在之的柯文哲时期留下来给你的政绩，当时就沟通了。你上任到现在满一年了。EOD 看不到任何有进展的地方，因为目前的数据看起来 EOD 就是确实跟社会住宅的政策完全脱钩，没有纳入。市长，这你完全不能否认，这是我们两个一年都没有看到的事情。有说没有做，有沟通没结果，是现在的蒋市府让我觉得这一年以来 很大的感触。青年局要成立前，可不可以拜托你先解决青创户的问题？你知道我们的社会住宅里面有10%的不用抽签的年轻朋友，可以利用他的专业、自身的专长，在地回馈，达到一个共融来做居住。那过去这样子的政策哦，柯文哲定下来的时候，还在法国的社会住宅的评比被得到各国的肯定。但你知道现在问题即将发生，因为依照社会住宅的办法，市长你知道最长社会住宅几年吗？3+3，所以很多青创户是到明年租约就到了。我其实在你上任的时候，在今年的3月就跟社会住宅推动联盟还有局长各个单位，我们开过一个协调会，我们把问题早就告诉过你了。如果你不让他们继续租，他们的青创成果会归零重来，无法被延续，甚至你要投入更大的预算跟成本才能够维持原本的那样社会服务的量能。
到底这些人可不可以继续住在里面？你们到底研议的方向跟成果是什么？如果我们的清创户经过一定的这个评选的机制，所以这些人还有办法有一个机制继续留在社宅。那甄选的方案跟流程确定了吗？我们相关的评选机制跟规定，我们可以马上公告。麻烦就像市长讲的，把这样的公告的机制、方法、申请的方案送到议会来给我们看看。最后一个，你听过社会住宅有轮候制吗？轮候制到底现在的社会住宅方向有没有要往这个方向前进？我们其实已经有在评，我们有委托这个外部的专家学者正在研究当中，看有没有什么机制可以采用轮候制，但是避免它所产生的缺点。它的缺点有什么？比如说，可能轮候制它等待期间很长，因为我们参考欧洲，不管是巴黎或伦敦，其实它等候可能超过三年甚至十年以上。我打个岔，没有轮候制，在你面前的议员，我抽了十次社会住宅，我从出社会抽到现在也等了十二年。这个不是缺点，这是盲点。这样我这样具体建议，轮候制其实我们参考了各国的基准，还有 NGO 组织给我们的建议。你可以麻烦第一个，你刚好提到中央跟地方其实必须打造一个平台，而且是一致性的承租方式，不然会有一国两制的方案。这个应该要先跟中央来争取，做得到吗？我们会来跟中央沟通来讨论。好，现在还有一个积分制跟族群，用不同的族群跟积分，比如说荷兰，如果你够积极，你每个月都上来点，我会帮你加分。如果你真的等了很久，每一个月再帮你加一分。把这些评点制纳入轮候制的考虑，对这些长期在等社会住宅有需求的人来讲也比较公平，这可以考虑吗？这都在我们考虑范围之内。再来，志愿序，就像填考试去填学校找工作一样，有志愿序 priority 的问题，这个应该也可以纳入轮候制，对吧？会在我们整体的机制里面都必须要纳入。最后应该还是要保留需要安置的对象的户数一定比例，去完成我们社会住宅对于公平正义的需求，这点也麻烦纳入讨论，可以吧？是，包括一些急迫性的需求，这个我们都会纳入。市长，您知不知道2025年我们台湾即将进入超高龄的社会，台湾的65岁以上的老人的比例即将要突破总人口的20%，是在2025年。市长，您知不知道在今年4月的统计，我们台北市已经进入了，我们提前了2年进入了超高龄的社会？我知道。好，您知不知道在短短的这样的时间哦，4月一直到现在，我们现在目前已经飙升到了21.79%了。130年底，我们老人的人口数，光台北市哦，就即将成为幼年人的4倍。所以未来的超高龄社会的重要性，我希望市长不要只是发发钱。本咨询小组一直不断挂着的就是居住正义。那您知不知道现在的居住正义有严重的年龄歧视啊？65岁以上老人，你认为我们台湾有多少房东愿意租给65岁以上的长辈？包含到现在，例如我们的租金补贴等等的，都没有办法改变房东去抗拒长者的承租。所以哦，包租代管以物换屋，现阶段也没有办法协助到，这个是重点，没有房产的长辈。希望你在整个通盘检讨居住正义，除了盖社宅找地之外，请你重视已经进入超高龄化社会的台北市，居住正义不要遗忘孤老，这是未来我们台北市非常重要重要的一环。我们的社会住宅依住宅法的规定，有40%以上必须要提供弱势的承租，但是现在目前是供不应求，等不到啊。市长，您知不知道我们要申请到居住的年限，其实并没有考量到银发族的需求，因为社会住宅它严格来说是某种程度上的中继住宅，但是你知不知道它有12年的居住年限？我知道。所以哦，刚刚讲了，年轻人抽签要等12年，长者住了12年了，我准备要安享晚年了，但是我的社会住宅要把我赶出去，因为我时限到了。你到底有多少的基点机制可以去照顾这些弱势中的弱势，还要更弱势？现有的机制到底哪里相冲突？要去面对，面对问题才可以解决问题的。社会住宅本来就要去弱势，我们要照顾的面向应该更深更广，提供比例也许就压缩到年轻人，压缩到其他族群，对吧？取消长者的居住时限是不是也困难？是不是违背了社会住宅的意义？这是现阶段我们台北市拥有的老人住宅，在士林区109床，
中山区有两间，我还是必须感谢台北市对我中山大同区特别照顾。中山区跟大同区这样加总起来，床数不多啊，市长，你知不知道全国总共的老人住宅有几户？你知道吗？全国只有659户。台北市刚刚我们讲了，独老的长辈有8000多人。你知不知道等待老人公寓目前现在在等待的当中有1790人？他有可能是重复登记，但是我相信重复的比例不会高到哪里去，少说也将近有1000人。刚刚我列了4个老人公寓，你知道我们总共有几床吗？330床，只有376床。市长，长照床500床开不出来，一般收容健康有自理能力有经济条件的长辈多开几床不困难吧？这我们可以来规划。现在中央现在目前严当的状态，因为中央建议要盖社宅，盖社宅不是不好，我知道有这个必要，但是我们刚刚讲到了，社宅盖得再多，这些需要被照顾的长者12年后就是要被踢出去，所以我们还是要说，居住正义必须要全龄化的考量。居住正义不是只是还给青年人一个正义，主要3点建议：广建主题式的老人社宅，或是刚刚我讲了地上权的 BOT， 建立出银发的产业经济。今天 BOT 盈亏自负，设定好台北市需要的条件，让这个产业链建立起来，是双赢。市长，请回去评估，请回去研究。第二点，提供租税或容积的奖励，鼓励建商新建老人住宅，政府的补助或是提供优惠，贷款要鼓励长者入住。第三点，鼓励房东出租给长者，例如给我们的租税优惠，推出高龄者的租金补助方式。这个方案它不困难，有没有心思来去做而已。市长，可不可以我以上这么具体的建议，可不可以回去研究一下？可以，我们可以来研究，我们绝对重视这个高龄孤老这样的议题。谢谢市长，我们希望我们今天的质询不是找你麻烦，我们是提出真正的建议，让你们可以去采纳参考而去执行，政策的推动才有意义，我们今天站在这边才会不愧对于我们的选民，好吗？